今早些要來陪住你。我已試過別離並不很凄美，見盡了雲湧風起，還怎麼捨得放下你？證明愛人又愛己，何以要那麼悲壯才合理？即使身邊世事再毫無道理，與你永遠亦然在一起。你不放下我，我不放下你，我想確定每日患住同樣一生氣，不必挑戰我們成大器，當我兩個並無冒險的福氣，見盡了雲湧風起，還怎麼捨得放下你？我們仍珍惜這啖氣。